经常有人问我，相机的 CMOS 被激光打坏了，到底可不可以修？那今天咱们就来看一下，激光把 CMOS 打坏了这个事儿，到底它是怎么一回事儿？这是一个 R5和 R62的 CMOS，是不是很漂亮？换过的朋友都知道，这个东西贵啊，一个2000多，一个3000多。这台 R5的故障是有粉色斑点、激光点。这台 R62就比较明显了，也是被激光打坏了，但是比较严重。在暗屏的情况下，可以看到明显的横竖的线，这种情况下肯定是需要更换 CMOS 了。那这种问题为什么修不了？为什么激光会把 CMOS 打坏？那今天这期视频我就用一个大白话来跟你解释明白。首先，我们先把 CMOS 给它拆下来，再观察 CMOS 的表面有这种絮状的东西，这就是 CMOS 被激光打坏以后留下的痕迹。在显微镜下观察，这个伤挺严重的，好像是烫伤、疤痕一样。还有一种是不严重的，就像毛絮一样。我们找一个个头比较大的伤，用显微镜放大以后，可以看到是这个样的。然后咱们把 CMOS 的保护玻璃给它拿下来，再用镊子在之前的伤的周围给它画一圈。然后我们观察，你会发现我画的伤好像没有之前的伤那么深。然后我用刀把这一块全部刮掉了，发现这上的东西比纸还薄，而且很脆弱，轻轻一刮就掉了。我用最近比较火的那个 AI 查了一下激光损坏东西的原理，他给我总结的是通过热效应融化或者气化。这回你知道是咋回事了吧？这个东西啊非常脆弱，怕阳光又怕激光，所以大家平时使用的时候啊一定要小心。这个东西一旦要坏了，修起来啊可以说就3个字儿，特别贵。但是如果你的机器坏了呢，你也不要慌，你可以找我，我能治。